收看的是运通财经台，接下来请继续收看创意理财，尽在运通。恭喜发财，新年快乐！欢迎收看我们新年期间的特别节目，我是刘君荣。在这2016年全年的6000点的转折，投资朋友不晓得掌握了其中的多少哈？那我想在去年来说哦，在这个猴年算是一个非常完美的多头年，多头可以说是完丰盛哈。封关收在9447点，上涨23点，当天做收哈。那我想接下来盘势格局，投资朋友如果要掌握到新年快乐，好，那坐而言不如起而行。今年你一定要在这个新春期间就把这个国际股汇市，好，那接下来全年的一个行情的发展做一个详实领先市场的一个掌握哈。那刘老师认为是说这个盘势格局，多头完丰盛之后，好，那反而在封关的当天，加权指数收在这个位置点。由于日线图上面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距离这个转折高是8天哈，那距离这个转折低点上来是3天，那甚至于从9078起算，倒数的这一根红 K 开始，好，是第21天，所以到9078为止，你可以发现到哈，我每一个时间波计算转折都是隔天才开始起算，这是转折的一个状况之下。在封关，其实日线图上面，好，有这个4重的转折，包含89天也是一个大级数的转折。那89天在哪里嘞？好，8885点，好，在好像是中秋节前夕的那个转折吼，有一个89天一个转折。好，所以投资朋友，接下来盘势格局要怎么样看吼？我在2月1号的一个晚上，7点钟台北有一场演讲，那在封关的这个新春开红盘的前一个交易日吼，让刘老师来帮大家掌握国际股汇市的一个脉络。那今年你要怎么样赚钱？为什么我在特标上面讲？好，那跟我在这个猴年新春的期间跟大家预告4000点的大转折一样。好，如果你可以在新春的期间就把今年度可能的一个行情脉络规划起来，好，投资朋友，你就会知道说为什么我们在这个887下来这个波段是先空的。好。那从7610开始一个波段多，然后咬住了一整年。好，虽然从7627这个猴年的新春之前那个位置点，好，加权指数到9400点封关，涨了1800点。好，投资朋友，可是这个转折级数你抓得清楚，去年你已经赚进6000点的红包了吼。那今年也一样，我认为也是至少有4000点的一个转折。怎么样掌握这个转折吼，投资朋友？我给大家一个锦囊红包齁，最简单的一个锦囊红包就是，如果你遇到政治面的一个利空，好，非经济面的利空，老盘的因素，这都是让你赚钱的获利方程式。好，所以今年行情到底要怎么样规划？好，刘老师说，波段的创业计划三大转折，把握最稳健的4000点齁，去头去尾，我们抓住这4000点的波段来讲，你尽量把它掌握起来。好，那这4000点，如果只用台指期货一口来衡量，好，那一年的80万绝对是不无小补。那刘老师来帮大家做一个详实的掌握，这算是我在新春期间，我认为送给大家最大的一个红包。好，你知道大趋势的一个转折掌握清楚，好，今年就立于不败之地，好不好？那希望大家吉祥如意，好，今年再创6000点，好不好？好，那。非常重要的齁，我认为不论市场的一个多或空啦齁，就是实际上去年就是完美的多头王丰盛啊，多少的一个利空消息齁，那不管这个盘势格局怎么样变化，其实我认为掌握一个很重要原则啊，我知道某年某月的某一天加权指数或者是全球股市很可能在8、9年的循环之后会有一个比较震荡比较大，类似这种加权指数像10014跌到7203，好，或者是从这个9309下跌到3955这种，2、3千点或者是5000点这种大级数的这种转折，一个波段修正。那问题是，投资朋友，如果这盘是格局先涨到10393，
才有一个回档嘞。难道我们接下来的三五个月，上半年，今年2017年上半年就要攻万点的这行情不去掌握吗？你听懂我的意思吗？好，所以整个波段还是顺势操作赚最快。好，所以接下来这个盘势格局，我想这场演讲会我一定会给大家详实的规划，这四天点怎么掌握，然后我的看法还是如同，好，我在这个去年的五月份开始79997起涨这一波，好，我在79999就已经跟大家预告10393送给大家。我投资朋友，李老师每天开盘，每天开一盘，把我的一个中期趋势的波形送给大家。好，从8000点到9500这个位阶，到9467点这个位阶，投资朋友已经1500点了。哦，整个波段趋势详实的分析给大家。投资朋友，你去年赚到了1500点吗？好，所以什么都不必说，中期趋势到底怎么样看？投资朋友，这个对大家来讲没有帮助。好，你顺着这个行情把它掌握起来就好。更重要的是，期权操作没有看那么久的啦。重点是，好，一般的投资朋友，我认为第二个分享给大家的一个投资锦，好，我教你怎么赚钱，怎么样赚钱？昨天的盘怎么收？开盘八法怎么样应用？好，那第二个嘞？啊，昨天知道开盘八法隔日冲的应用，你就知道今天的八法，额外的八法开出来之后，今天怎么样做当冲转折嘛？好，那今天收盘之后嘞？今天也有隔日冲的一个应用的格式。所以你把昨天、今天跟明天可以去运用到的东西，把它运用起来，把每一天可以去赚到钱的获利方程式，当冲可以做做的价差，掌握在口袋里面。好，你管国际股市有什么样震荡，我们不必管那么大。你管到人民币，你管到中国股市，管到菲律宾、马来西亚。好，投资朋友，连川普先生、连美国总统都不想管国际大事了。好。我们只要管昨天、今天、明天，今天盘中的当冲交易应该怎么样做就好了。好，那种美国总统应该这样的事，连美国总统不管，你管那么远干嘛？管中国经济指标怎么样？每天看得到的，每天赚。好，所以李老师说，这场演讲会，好，趋势性的方向你把它掌握清楚，你就立于不败之地。但是短线，我就举一个例子，好，投资朋友，来到封关收在一个加权指数的最高点。好，这个位置点，投资朋友，你赚了多少钱呢？好，1月20号，川普晚间会进行一个这个就职典礼的一个演讲。好，我就告诉大家，即便就剩下两天，这两天的价值等于一整年，决定2017年你可不可以再赚6000点。好，为什么呢？两点高盘，当冲要做多，而且隔日冲会继续取高。好，所以封关到底该不该留多？怎么买？怎么卖？好，在你不知道1月23、24号台股怎么反应之前，你当天看得到的两点高盘的当冲多9315的尾盘获利了结，小钱日积月累就可以变成4000点嘛。好，那更重要的是隔日冲的应用是什么？好，梁老师的这一张第二代的开盘八法的口诀，我在2月1号，好，我们的一个演讲会，我会送给大家。好，但是这场演讲会只在台北召开，那欢迎外县市地区的投资朋友，你错过这6000点行情的，好，打起精神来。好，那也许在封关期间，我为什么在封关之前要设计成好这个期冲、期波加选择权三合一？好，因为我希望可以帮大家加倍奉还。好，那外县市地区的投资朋友。好，你掌握一个原则，日线有89天，有21天，有3天、8天，3重到4重的转折，周线又有双重转折，所以这里是个6重转折。好，所以今年一回来，新春就有红包送给大家了。啊，你会不会赚这个红包？想不想赚这个红包？好，所以2月1号北部地区的投资朋友绝对不能够错过，你可以注意我们广告中的一个资讯。好，可是我也会在这个演讲会场教给大家。期货选择权当冲的技巧以及波段的一个技巧，那其实都是环环相扣的。好，我们最新版2017年版的这个我所给大家的开盘八法，早就已经有3到4套的一个变化的一个模式。好，连隔日冲也可以进行一个运用了。好，
那其实我也会教给大家一些看盘技巧，比如说这个是我一直在封关前这个礼拜告诉大家哈，那到底应该做多做空，其实 K 线都已经透露玄机给你了。我是不是教给大家一个很简单的技巧？五个交易日里面有四天是拉下影线，等于四天是红 K 的意思。好，这个盘四个局其实是进货盘，那果然一二三二四就直接喷创波段新高，完美封关嘛，对不对？好。那所以，如果你正往上喷，你如果担心封关期间的一个风险，好，你可以买进9350点的扣，现价60点，买进5%的资金，这风险相对有限，有赚大钱的机会，可以布局3-3的主升段向上喷出。那真的拉过去9410以上，哎，你最大的风险就是损失这60点。好，那你管国际股市发生什么样，你波段有时候停损也抓50-60点而已嘛，你最大的损失就是这个资金嘛。可是这个盘式格局如果跳高，国际股市是一个多头盘，那这个就是好几倍的获利方程式了，不是吗？好，那同样的，如果是一个多方盘，金融期就要顺势进场布局。而且投资朋友，我一直告诉大家是说，你在2017年能不能再赚6000点就掌握一个原则，开宗明义跟大家报告到的。好，要赚6000点有那么容易吗？去年的获利方程式赚6000点，最重要一件事情是什么？好，刚哦一点管，说破就没有价值。什么东西？什么秘诀？政治利空，敢于勇敢进场嘛。好，所以我在1月20号当天解盘，我还不晓得，甚至于我在礼拜一早上的节目还重播，我们节目都是在上个就是说预录的。我不晓得美国股市怎么收，我不晓得川普会发生什么样的一个国际事件的一个变化，但是我直接告诉大家，好，你已经看到这么明显的各种我教给大家的技巧都是多方盘嘛，好，所以你可不可以去掌握到9320买之后，后来红这个封关当天卖在9435，这笔波段多单又赚了115点。那我又教给大家一个很重要的看盘原则，简单的操盘技巧，简单的赚钱的获利方程式。好，如果你做到这一点，你就注定今年6000点行情马上稳稳的就放到口袋里面。好，就如同我刚刚讲的政治面利空的买点，你就要提前卡位布局了，对不对？好，还有礼拜四1月19号8:45到8:55，从9342，10分钟之内空了30000口空单往下追杀，下杀到9254嘛，对不对？好，事后追踪的筹码，这全外资连卖都没有卖嘛。那所以礼拜五要不要留仓？好，主力十户群买的满满的，不是说散户看漏，就是欺负你是散户。好，散户就是看不懂。好，散户就是。没有凭据的怕，散户不懂开盘八法，散户不懂2017年的进化片线的开盘八法，散户不懂得隔日冲的应用，散户不懂得三点盘的变盘转折。我只告诉你是说，因为筹码控在主力十户群，他买了30000口的单子，他会等着他跌吗？这么一点点的秘诀，如果你懂，你可不可以赚到礼拜二为止，选择权大赚一倍？起波又赚了115点，礼拜一的时间点2笔当中多单再赚100点。这是1月20号我就在公开解盘节目跟大家预告，当所有的期货的分析师告诉你说这个盘是个要崩盘的时间点，我们拿最近的例子，1月20号就已经决定你今天是不是下定决心要赚钱。好，在那天我还推了一个起波加期中，好，你认同我的，我用一个熊大新的一个回馈的方式，好，不负众望，一天所有会员朋友全部都赚回来，就只一天的时间，剩下的300多天都是刘老师送给大家的，对不对？好，我告诉大家，我不晓得你怎么看这个盘势格局，好，但是所有的散户压空，那这个是三角形收敛形态，政治变数排除，礼拜一直接狂奔百点，我是在礼拜五就跟大家讲。好，那有没有赚钱的秘诀告诉你？好，这张
我会教给大家开盘八法，实战操盘你期货怎么样运用？吼，两点高盘，隔日冲的应用，取高往上冲嘛。加权指数其实是一个三角形收敛形态，看一讲是红海是三角形的压缩嘛，对不对？那这盘是格局，我不是说。你等到1月23号，加权指数狂喷了100点，投资朋友，我不晓得大家是不是有一个快乐的新年哈？但是我们的会员朋友就单单封关前的这两三个交易日，就两个交易日，开心的领到送分的红包，而且当天我们还加码了这个当冲多单，继续再去拼这个隔日冲到1月24号，果然如同刘老师预告。完美封关，多头玩丰盛，哈、哦，好，所以投资朋友，接下来盘势格局，你想不想赚钱？好、哦，想赚钱的一个投资朋友，哈、哦，这场演讲会你不要错过了，哦，那请大家可以注意一下我们广告中的资讯，哈、哦，我们在新春开红盘之前，你不必担心国际股会是什么变化，我会把所有的资料、我的判断全部汇整给大家，我教你怎么样从2月2号新春开红盘。开始拼赚抢红包，开始拼经济，还教你怎么样在当冲里面，好、哦，这个当冲全力拼经济，好吧？2月1号这场演讲会详情内容，你可以注意一下我们广告中的资讯。休息2分钟之后再回来。地震了，怎么办？一趴下，二掩护，三稳住，抓住桌角。更多防灾常识，请上台湾抗震网。亚洲投顾刘老师免费讲座，要告诉您期权当冲破段技巧大公开。2月1号星期三晚上的7点，在台北首席会议中心。具体详情立刻拨打02-2578-3777，2578-3777。期货、股票选择权，绝对报酬策略，多空双向灵活布局，您创富的最佳伙伴。02-2578-3777，2578-3777。亚洲投顾，您财富的管理专家，咨询电话02-2578-3777，2578-3777。亚洲投顾刘老师免费讲座，要告诉您期权当冲破段技巧大公开。2月1号星期三晚上的7点，在台北首席会议中心。具体详情立刻拨打02-2578-3777，2578-3777。平常工作时总是充斥着各种声音，所以休假时我喜欢隔绝一切嘈杂，让自己沉淀。享受这片刻的宁静。Choose your own life， 鹅牌气密窗。你担心瓦斯外泄危险吗？教你几个小撇步。瓦斯桶放室外，避免日晒。由瓦斯行安全技术人员定期检查瓦斯配管。使用瓦斯要小心，居家安全好放心。内政部消防署关心您。好，来我们现场。那这是1月23号加权指数中场收盘来到9424。好，那当天是大涨92点，期货还涨100点哈。其实，就算你不懂得开盘八法，我还额外教给大家一个很简单的看盘逻辑跟原则，就是说，盘国际股市明显震荡时间点，在前一个礼拜1月20号那5天，加权指数就压缩在50点的密集区里面嘛。好，所以这是不是送分题？当所有变数排除，量能潮要出来了，它的第一点开盘点直接开在9363以上，那是不是要直接抢多，喷一根白点长红向上？好，所以能够在礼拜一赚到这100点的，我说投资朋友哦，就像我开宗明义跟所有投资朋友报告，讲说要赚这个。4000点、6000点讲的都很容易、很简单呐、啊，吼，就是很简单的原则。当天看得到，你不必管
国际股市是变化嘛，当天看得到的，我们当天把它赚起来嘛。一个礼拜如果可以赚一百点，你在一月份这四个礼拜，如果每个礼拜都赚到一百点，你在接下来的从二月新春开红盘，如果每个礼拜只要赚一百点就好了，只要四十个礼拜，今年就四千点了嘛。每个礼拜一百点等于两万元的价差。哦，这对经济是不无小补哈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刘老师还不止送鱼给大家哦，我还教你怎么样每个礼拜去拼，每天怎么样去掌握到这样的价差，每天怎么样赚五十点、一百点。那行情那个真的只有三十点价差，那个真的没办法。但是有行情的时候，你不能够错过啦。哦，所以我从一月这个十二月三十号我们在这个时间推出这个专案，我就告诉大家，你担心没行情的，怕什么？我们还有秘密武器，叫做开盘八法，叫做倚天剑，当冲拼经济嘛。好，所以投资朋友，来开盘点9363，直接带一个跳空缺口过了平均成本区，这个不是送分题吗？啊，你有没有赚到这百点红包？有没有赚到这百点红包？好，我们有决心、有企图心的会员朋友们，好，虽然只有少数几位投资朋友愿意呼应、愿意响应，但是刘老师的回报是马上立即一天就完成我给大家的承诺。好，来，1月23号，如果你可以在8:38预挂9330做多，早上可以第一盘开。是开在9319嘛，对不对？好，到了10:49的时候，好，在前一个礼拜五那个当下一秒钟，好，终于下定决心，想要赚钱的投资朋友，一天的时间，除了现领的这100点的红包开心过年之外。好，我所有的交易都是给大家买跟卖，好，进场的价位怎么样设计，停损怎么样设计，卖点我会帮你抓，哦，因为每天的支撑压力不一样 ，K 线转折高低点不一样。好，投资朋友这样一口是20000元，好，五口就是100000元，好，您可以承担多少的风险由您自己去衡量。好，但是刘老师就是忠实的把每一个买卖的价位、停损点、卖点，好，支撑压力怎么样设计，好，盘势的多空怎么样定调，盘前的细微波的波形怎么样规划，好，当冲的500倚天剑、600倚天剑，我都交给大家了，在前面2次的巡回演讲，那这次演讲你也千万不要再错过，我们所说的，好，当冲的600剑到底、500剑到底是谁，好。好，那如果你再搭配来9点整一开盘，现货开在9363，你会不会9380再加码当冲多第二笔，然后卖在9410，对不对？然后在这个逼近在这个50分左右的时间点，再把在100点的红包放在口袋里面嘛。好，来自1月23号10:06的。附近先卖当冲多单，好，那这个是在9380买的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包含我们所说的那个100点的红包，开开心心就现赚了这百点红包嘛。那这个不是刘老师所说的哈，三顶高盘教给大家的隔日冲应用。还可以再续报流仓吗？好，所以投资朋友，你今年不必当川普，你不必当习近平，我们就当一个快快乐乐可以去掌握，每天看得到有多少行情，我们掌握多少价差。好，那刘老师愿意在这个新春的第一天，好，有企图心的投资朋友，12月30号跟上我们了，1月6号也去参加我们演讲了。只不过我都已经把秘籍、把功夫、把口诀、把看盘的技巧、把开盘方法送到大家手上。
投资朋友，你今年快快乐乐过年了吗？那为什么？好，投资朋友，其实在这个盘市格局，盘中的波段波动影响到大家有没有办法赚钱哦，都是那个心里面一念之差而已的。好，如果您已经下定决心的哈，北部地区的投资朋友，欢迎你可以在演讲会更加详细的了解好我们会没有的一个服务内容。那外县市地区的一个投资朋友，好，虽然刘老师没有办法现场跟大家分享我们赚钱的方法，但是你可以直接跟着我们赚钱。好，我们获利方程式八周年唯一周年最低点的这个服务价格，好，三合一，三合一，一整年只有封关限定。好，想赚钱的投资朋友务必跟上来，预祝大家投资顺利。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地震了怎么办？一趴下，二掩护，三稳住抓住桌角。更多防灾常识请上台湾抗震网。亚洲投顾刘老师免费讲座，要告诉您齐全当冲破断技巧大公开。2月1号星期三晚上的7点，在台北首席会议中心。预知详情，立刻拨打02-2578-3777，2578-3777。期货、股票、选择权，绝对报酬策略，多空双向灵活布局，您创富的最佳伙伴。02-2578-3777，02-2578-3777。亚洲投顾27年来一直秉持专业、用心、负责的态度，为您创造财富，市场的常胜军。股票期货的赢家组合，亚洲投顾，亚洲投顾珍惜所托，真情照顾。咨询电话02-2578-3777，02-2578-3777。少年时辛苦打拼，为着厝内底的人，无外久时势，收一个就大汉啦。有一天才发现，咱已经老啊。嘿嘿，人老心未老，爱活了健康快乐。长照2.0，阮为您服务，阮甲您照顾，让您吃老未孤单，快乐幸福心开阔。长照2.0，政府甲您做伴。我是卫福部部长林作言医师，我是台南市长赖清德医师，我是嘉义市市长涂醒哲医师。流感严重时可能变化会严，甚至危及生命。接种流感疫苗是预防流感最有效的方法。从医师的专业立场，我们郑重呼吁：符合公费流感疫苗接种的民众，请尽速接种，保护自己，也保护家人，更保护我们周围所爱的人。接种流感疫苗，即刻行动。玩人很环保吗？你知道这个是什么吗？是不是一只鸽子背着高利债？那是环保标章。你看这边有说环保啊，你看纯天然，讲究好，不是吗？有环保标章才是对健康好，对环境好，而且经过政府验证通过的。最好还是上绿色生活资讯网。台湾人，你们真的很在意环保哎。妹妹啊，去洗碗咯。妈妈说女孩不会做家事会被人嫌，爸爸说女孩读理工将来会很辛苦，他们为什么不对哥哥这么说？ CEDO 让女孩有发挥潜能平等发展的机会。